蛳粉的灵魂吃法，我相信如果我不说，你永远都不会知道。把汤包倒进料汁中混合，现在的汤汁中螺蛳粉的味道很柔和，更容易接受。把葱姜炒香后，放入肉末，炒至变色，放入80%熟的米粉和事先调配好的料汁。收干汤汁，让米粉充分吸收料汁的味道。那么现在你距离成功只差一个鸡腿的距离。如果我是你的话，我会搭配气泡水来解腻。哼哼，没有人会比灵魂更懂你的胃。